来，我们在看一张图的时候呢，我们再解析一张图。如果我想做类似的概念呢，第一个，这个女生把人物去背放在这里；第二个，月亮只有一半，叫半透明，这些技术你要会；第三个，这边有海洋哦，这边有星空哦。那首先一个来，在 Photoshop 你会不会去背？去背在影像处理任何一套都非常重要。我们以这个花来讲哈、哦、，Photoshop 的去背工具在哪里？在左边，这些你要非常非常熟。第一个，拉开来看，它有什么功能？就这些。矩形当然不用，没有一个正常东西是矩形的啦。但也是不是不能用，这选矩形，选圆椭圆形哦。那第三颗压着不放，套索，你对这些都要熟哦。套索在选什么？让你自己瞄。那自己瞄它有什么磁性套索？它可以协助你锁定旁边。不过这效，我想跟你讲，这些工具都不够好。那下来下一颗魔术棒，魔术棒专门在选什么颜色相近的？这个是大家都有。魔术棒呢，那电脑的颜色从零到多少？255，你要知道这数字哦。电脑是二进位哦，是二的八次方是256，所以呢，如果你打255的话，就选全部了。所以当你点魔术棒的时候呢，点起来预设这边好像是32了，一般软体都是32，什么意思？我点下去这个颜色以它扩散往上往下各32颜色选起来，如果打255的话什么意思？全选。你打255用魔术帮你点下去，就别玩了，选全部了。来，按右键取消一下，我把它改成32，改32哦。我点这个点，当你点这个点就以这个点为计算，哎，就扩散到这里。好，来，再按右键再取消。老师，我设100，老师到底要设多少？每张图都不一样呢，你问我我也没答案，点了就知道了。点100呢，有看到吗？我点的这个位置，从这个往从这个颜色往深50，往浅50，所以选到这些。所以魔术棒在选什么颜色相近，它负责很棒。那在 Photoshop 提供一个比别人更强，叫做这个，这大家看的都很羡慕，在 Photoshop 是使用几率最高，叫快速选取工具。它也是魔术棒的概念呢，可它会自己出去，你就沿着你要选取的花周围开始移动，就拖，看到周围帮你选干净，就表示选完了。哎，我选差不多了呢。那这里还要不要 ？Ctrl 加是放大，检查一下旁边嘛。按空白键是变，按空白键变成手哦。手字形是移动工具，所以当我按空白键的时候，等于点到这一颗了。做什么？检查一下旁边有没有选错、选砸了。像这里还要不要？要。所以当你放开又回到快速选取工具，再把这个再延伸，我要选到这里。哎，老师怎么越选越少？那选取工具有13个，第一个正常选取，第二个在增加，第三个在减少。我刚选到切换到这一颗，所以被我画过的地方就不见了，这叫减少。要选哪一个？加，再把它加回来，这就是你要的地方。我觉得应该选这样。那选的时候呢，在这里又有点困扰咯。哦，我觉得差不多了，老师我这边要再去掉一点呢，也行啊，就再减。所以加加减点是本来就是可以来做，我不要做那么多，我缩小一点点。那你得看清楚哦，这边在切齐。那陆老师，我现在用这个，这是收尾的时候，它反而不好了呢，因为它都是自动增色。我想把这里收更好一点点，那请谁来帮忙？套索，套索就自己瞄。那自己瞄的时候呢，你要加还是减？加，再看一下套索的加跟减呢？加是什么？这一颗，这个叫原子。加是这一颗，减是这一颗，交集是这一颗。现在呢，加这里。那套索工具就自己瞄咯，我从这里自己瞄，按两下就把加，哎，再放大一点 ，Ctrl 加，我觉得这个行啊。来，再套索工具，我瞄这样，按两下。所以我想告诉你，这些工具可以混合一起使用。你要对这个要非常清楚哦。选完了，那选完以后呢，做什么呢？好，来，我们不会在这里做了，再加一个图层，对不对？那不要在这里哦，我们图在这里哦，图在这里哦，做什么呢？编辑的拷贝就是复制，那点到这里，再来编辑的贴上，我们就把花选起来。啊、老师没有感觉，你玩 Photoshop 看就懂了，把眼睛关掉，知道我们做什么了。我已经把花选起来了，是最基本的。来，各位再试一下，其实选取工具最强、最常使用是这一颗快速选取工具。